马路上全都是黄澄澄的积水，基隆豪雨不断，不少马路都淹水，包含仁二路、信武路、西定路等等，全都变成汪洋一片。连月梅路停车场附近也是积水严重，麦金路路旁甚至出现小瀑布，大水就不断往下冲刷。另外，在三坑火车站附近的南荣河也是不断上涨，就快到路面，让附近民众都相当紧张。民众过去不能看到这样景象，目前基隆雨势还没有趋缓，可得提高警觉。